这么晚了还没睡啊？嗯。我做了一个梦，一个同样的梦，反复重复好多次。我知道在做梦，但就是醒不来，就只、是、能看着。梦魇<也>。嗯，梦魇。那些水乡多多少少都会有些故事。我之前听说过一些民间传说，但我并不相信。 是不是白天太累了？嗯，或许吧。谁啊？怎么了？哦，我听到一些奇怪的声音。不会是你说的这里都有些故事吧？有的时候，人越怕什么就来什么。你现在试着睡着。 如果睡不着的话，我陪你一直说话，不耽误你正事啊。不耽误。你刚刚说，你梦到了什么？梦到我在抄历代名茶，你能背得出来吗？唐代的茶，多多少少我知道一些吧。 比如，比如，你是想让我给你备查名哄你睡觉？嗯，想听。我太太才是四大好声音之一，我就是一个搞研究的，我的声音也没什么特点，也不好听。我怕时间长了你会听厌。不会。 一辈子都听不厌。那我试着说一些，你听着。嗯。蒙顶紫笋，神泉小团，碧涧明月，方山露芽，雍湖寒膏，西山白鹿霍山黄芽。 婺州东白、祁门方茶、渠江薄片、祁门团黄、鸭山横纹、天柱茶、小江团、鸠坑茶、奇火茶、茱萸了。差不多就这些吧。你还想听其他的朝代的吗？ 十一，睡着了。晚安。给我你带着微笑的嘴角和。 师傅，晚饭看一下啊。哎，好。周先生，好久不见啊！你好，美林，多谢你这么照顾十一。你老公来了，我们先回去了啊。嗯，再见，拜拜。 怎么突然回来了？那边的所有问题呢，都解决了？我呢，今天上午到了上海。我怕你一个人在这儿会发生什么事情。我的事情都已经告一段落了，包括研究和回国的问题。回国的问题，是遇到什么麻烦了吗？没有麻烦，是我之前那些同事太舍不得我了，极力的想挽留我，仅此而已。 嗯、还有什么问题？啊？还有一个。这次突然回来，有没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想我了？有，我很想你。那你不走了？不走了。 你、嗯、刚才为什么那么刻意的看王一东啊？向失败者致敬 <laughs>、嗯。时光无法偷走回忆。